根据外媒报道，受到缅甸边境新一轮冲突的影响，从19日晚间至20日，共有约1300名缅甸平民从妙瓦底逃至泰国境内寻求庇护。泰国警方表示，20日早上，反政府武装在缅甸边境第二座缅泰友谊大桥对政府军人员发动攻击。截至20日中午，战火已经基本平息，但是仍可听到零星的枪声。缅甸反政府武装克文民族联盟上周表示，缅甸政府军在妙瓦底的最后一处哨所已经被攻占，这被认为是缅甸政府军的又一重挫。泰国总理赛塔20日表示，泰方密切关注边境的局势，坚决保护本国领土完整和人民安全，并且做好准备向难民提供必要的人道主义帮助。